咱那副总统赖清德伫昨下晡，伊是去台中访视空军防空架飞弹指挥部队，也有空军第3战术战斗机队。伊感谢国军守护咱国家的领空。副总统赖清德伊表示，因应中国即马伫头来扰乱，咱的空军防空部队爱24点钟保持警戒，嘛爱随时应变。空军的第3联队负责维护咱国家的领空，责任是真重大。赖清德有听干部的任务的简报，伊嘛到现场去了解警戒任务的准备情形，伊嘛感谢咱的国军守护咱国家的领空。继续关心着今年度的演训重头戏新鹰操演，昨昏是伫屏东举行。中科院研发的绿色战机飞弹嘛有头解参加演训。OH-580战术直升机瞄准海上的靶船，发射地下火飞弹，精准射着目标。陆军重要的年度操演之一，新鹰操演16日咧屏东港仔大沙漠进行。陆军每年敌人的装甲车、武装直升机分别自海空进犯，南派阿帕奇直升机、战术直升机发射地下火飞弹，车阵飞弹顺利消灭目标。另外，中科院研发的野战防空系统绿色减二飞弹，伫屏东高屏基地第一遍参加实弹射击的训练，规划射3粒实弹，一遍对瞄，总共4个拖靶。成功射着靶机，绿色减2是天剑2型飞弹的衍生型号，替换民国76年成军，面临着寿命期加消息性上悬的射手防空飞弹，也有来自雷达系统或者中继站的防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